进来可以吗？可以。我这张打卡可以吗？可以。还是用哪一张？就是说，我觉得你很像时尚总监，因为这是我们这一季的封面照，你透露一下。你在讨好我没有用，反正价钱是你在开的。我不要讨好你，我是。目前位置日本全日空关西企业饭店 ANA Crown Plaza， 这是二月中去日本出差的最后一天，准备搭乘长荣 BR109 回到台北。跟雷中四国出差 Vlog 第一集已于昨晚发布，各位有劳从右上角结尾画面说明区或置顶留言自行前往。再次感谢雷中辛苦拍摄，我本次完全担任观光客的角色，绝对是去玩的，严重怀疑我到底有没有带相机去。整理好行李之后，我们跟厂商一行人就前往日本的松山机场，准备报到程序。我夹在是道理。这个有名吗？好东西啊！Window seat or aisle seat？ Window. Window. Yeah. Ah, sorry. Do you have an empty row like? Other people.It's okay. Okay. Yeah, it's fine. 41K. Your seat is 41K. 41K. 空位置。台湾。不是，我是老板，一块钱。Yeah. And your seat is 40J. Yeah. It's not changing. Yeah.这次由日本的松山机场出发，蛮意外的是松山机场其实很小，可能比台北的松山还小。长荣拥有自己的 check-in 柜台，有全日空的地勤代理报到程序，旁边就有熟悉的长荣制服人行立牌。从以前一直觉得长荣是台湾的骄傲，到现在搭了那么多次，每每看到长荣都是熟悉的亲切感。我是真的很爱阿荣的，虽然之前罢工闹了很大一股风波，但事情都解决之后，相信长荣会比以前更好。总之拿到机票后，我们先前往候机室候机。候机室也非常迷你，但由于还在武汉肺炎防疫期间，搭飞机的人真的还是很少。跟上一支长荣商务舱的影片一样，还是建议大家没事就不要搭飞机出国乱晃了，除非是工作关系没办法取消的状况。还是希望疫情可以尽快结束，结束之后各大航空势必会有一场大促销，我们坐等抢票。我刚刚大概拍到你双下巴出现100次，你有在介意这件事吗？什么？我有双下巴？就因为你一直低头，然后它就大概出现200次。我有双下巴，但我想你应该没有在介意这件事吧？如果可以选择，就还是哦，好好好。这次搭乘的是长荣宅体机 A321， 商务舱22配，经济舱则是33配。商务舱的部分请见上一支影片，这边就不琢磨了。33配的经济舱，总之差不多是一个人一排的概念。印象中还有蛮多空排的，座位上已经摆好糖果色的软耳机跟长荣枕头，莫名的喜欢长荣枕头上的标志，觉得很可爱。棉被则是先被暂时放在上方的行李柜里，有需要再跟空服索取即可。但因飞机上貌似蛮温暖的，我是没有需要。前面袋子的东西呢，我是完全懒得看了，不过雷中有拍，我就姑且用一下。大概是怕观众数学不好，他坚持要一本一本书给大家看，而且还要数2次，大概就是安全说明跟免税机上杂志 menu 等等，总共有7本哦。我是不知道雷中对长荣有什么不满啦，这里他大概是想表达长荣 A321 没电是很雷这件事。不过这部分我就不太理解，他是想表达他手很大，还是长荣桌子太小。顺带一提，雷中比较喜欢星宇哦。把手上有基本的音量频道调整，以及耳机孔和椅背按钮。再来就是再次观看长荣新版的安全影片之后，我们就可以准备起飞喽。传输类电子用品需调整为飞行模式并关闭 WiFi 功能，无法调整为飞行模式的传输类电子用品请关机。Since I kissed you, but it feels like yesterday. It's been so long since I held you in my arms. The day you walked away, you took a
起飞后首先拿到了武汉肺炎入境健康表格，各位记得要照实填写哦。台湾防疫真的做得很好，陈时中部长当时哭了的时候，我也很想哭啊。部长辛苦了之外，大家也要确实配合填写告知个人状况哦。台湾防疫人人有责。填完表单之后，看到小碧绿空服开始忙进忙出的，就知道也差不多要开始派餐了。全餐大概长这样，摆盘依旧是满的。不锈钢餐具环保概念100分，但那天机上餐点只有一种选择，当日主餐为鸡肉意大利面，另外附有沙拉、面包跟甜点。雷中的长荣影片说鸡肉有入味给高分，但面条空有颜色没有味道，完全不行。个人觉得是雷中太挑食，我本人觉得主餐好吃没毛病。总之不论是我太不挑食还是雷中太挑食，长荣就是好棒棒，我不管。这次面包没附奶油，雷中也很不买账。我虽然也很爱吃奶油，但长荣面包已经算是就算没奶油也不会吃不下去的那种了。饭后获得一杯热咖啡跟两颗奶球，把甜点留着配咖啡，有助于本趟飞行画下完美的句点。我想强烈表示，长荣的咖啡不管是商务舱还是经济舱都很优秀。当然商务舱的选择比较多，但以经济舱的标准来看，认真的说，我还是要给好评。尤其这个搅拌棒真的太犯规了，长荣的胖飞机跟 logo 就在搅拌棒上面，可爱程度有点超过我的接受范围。吃饱之后记得把手表时间调回台湾时间，日本比台湾快一个小时。常常因为忘了调手表而搞错降落时间的我本人，这次终于记得了，好感动。松山飞台北桃园机场真的很快，2小时出头就到了，所以基本上也没什么多余时间打混。最后只希望雷中下次要偷拍的时候，镜头可以换小颗一点的，这么大颗到底怕谁？不知道他在偷拍。以上，我们下次见，拜拜。Oh, no.